不應該。Sorry 啊，的努力迎合千種味覺，變化太多了，不經不覺。味道被驗透，可否加點快樂？與你唱唱這一首歌，太過嘩眾取寵，或會得罪大眾。我冇做錯，卻是有些臉紅。唉，點算好呢？立志當個主角，讓全世界都認同，向成功。會點樣？我哋一齊上網台，俾大家睇到閃閃發光的我哋。世界喺度係 IDG， 真係卡哇伊係怪啲，但至少不得意，在你腦海要填滿本小姐的名字，話你知沒法子，在這刻注定了要影到我最耀眼一面。卡哇伊話我知，在這刻先可以，沒法去擋要迷睡本小姐的舞姿，話你知沒法子，站到此我立志，我會飛更遠，在個天使才能和你見。鍾意你呢句説話太輕浮，我愛你又太沉重，掛住你太老土啦，一齊去食雪糕，咁樣就啱啱好。決定咗要邀請你，要鼓起勇氣準備。即係都係爭。幾好，我今日係飾演海倫嘅圈圈。害怕輸了比賽，就會不值被愛。有時倦怠，眼淚要忍下來。喂，要忍住啊！但我都會感慨，有誰夠我這麼可愛？太精彩，是花海，你應該無法再忍耐。是最好或算中，在這刻不知道，但至少跟你預告，不會再收埋到太早就。